翡翠台等本港六个数码电视节目台，今晚午夜12点起将转用新发射频率广播，部分观众需要重新受台。六个频道包括翡翠台81、VTV 96同99，同埋港台电视31、32、33，会迁移至500兆赫频带，其他台就唔受影响。通讯事务管理局办公室话，大部分大厦公共天线系统已经完成调整，住户可以留意管理处通知是否需要重新首台。至于村屋和唐楼等使用自设天线的住户，暂时无需调整他的数码电视接收器材或者天线。假如凌晨后未能收看任何一个节目台，才需要重新首台。今次腾出的发射频谱将会用于 5G 流动电信服务。